嘿，吃不胖的小姨妈来喽！看看我们今天吃什么？我儿子亲手做的，真的想不到他这么九岁的孩子竟然可以做出来这么好看的吃的。让我们一起来吃一个吧。上面的这个鸡蛋是我老公帮他弄的，先从这里开始吃。哇，这肉肉好脆好香啊！太香了，再来一大口。哇，这层鸡蛋，换个大勺子。就是有点紧，看来我儿子是怕我吃不饱，把饭盖得这么紧。哇，这样的鸡蛋包饭你们吃过吗？浇上我儿子秘制的灵魂蘸料，这米饭味道绝了。下面竟然还有配菜，果然我儿子这个暖男的称号没有白搭。太香了吧，根本停不下来。这也太好吃了吧。真的是让我食欲大增啊，我已经吃过午饭了，然后现在是下午的3点钟，这是第几顿了？第5顿还是第6顿？沉迷于美食无法自拔，都已经记不得吃了几顿了，要把它消灭完。我儿子做的饭一定要吃光光，太好吃了。这个配菜非常 nice， 洋芋软软糯糯的，把它全部吃完了。盘它，接着盘它，这也太香了吧！这个玉米咬不得，关注我哟。